们会有一个很神奇的活动，告诉你这个愿望怎么达成。哦，会有一点点重量，我看一下，哎，超好钉哎。今天脚架是不是要在这边？啊，我的床。搭完帐篷之后，坐下来喝一杯啤酒。那杯啤酒超甜超好喝。我又再一次得到樱花啦！可以哭没关系。是我们营区里的特别小活动，这叫做心灵小卡。晚一点的时候，我们会有一个很神奇的活动，告诉你这个愿望怎么达成。哦，对，让你先忙一下这样子。好 ，OK， 谢谢，好，谢谢，那就不打扰你了。好。这张卡片刚刚营主太太给我，那让我写下今年的愿望。我等一下还好好思考一下。这个应该是内脏吧，今天我用不到内脏。银柱、银钉，这个是科技棉杖，会有一点点重量，我看一下。开口像这边。来下迎宾。哎，超好钉哎！这还可以调节，这里。我这么高，我应该要调高一点吧？好，调到最高，这样我比我高了吧？
还有一个要搭，这个是正木。我晚上是要在这里生萤火，所以搭这个地方。好。这应该就是旁边的2根，这样。好，还有这个是里面，这个是里面。这个要先拿起来，这个。它是保护套，因为这边尖尖的。我应该带电风扇来的，不知道天气这么好哎。你看一下晚上气温是多少？最低温晚上最低温是9度哎。今天脚架是不是要在这边？啊，我的床，我床打算放在里面最里面那个位置。橘子，先喝这个好了。干杯！搭完帐篷之后，坐下来喝一杯啤酒。那杯啤酒超甜，超好喝。我们去逛营区吧。
再一次得到樱花啦，漂亮啊！这边总共分 A、B、C、D 4个区，这是 A 区，园区种满了樱花、陆羽松跟枫叶，还有一个这个我也不知道是什么，还是香香的。这个是我搭帐的 B 区，后面很漂亮的陆羽松。今天 C 区目前有2帐，这个是 D 区。哦，15。我今天的晚餐是炸虾饭，再来这个加热我的白饭，这是加热包。哦，开始了。晚餐炸虾饭，这样我才可以一次炸好几只。今天帐篷的设置我也非常喜欢。这里有10只，我吃得完吗？先不要那么多好了，先热油。我应该炸个5只吧。这个是我准备好要装另外的5只回家。可以吗？好像可以耶。我等一下还可以炸薯条，中午是带麦当劳吃，所以我还可以炸薯条，薯条没吃完。那应该可以了吧？
大虾蛮漂亮的，这应该炸一下就好。因为很油，所以我要用这个餐巾纸吸油。我要把油拿去旁边放凉，煮个热水。我等一下要冲这个汤喝。我要打开我的饭啊，看一下。哇！炸虾，加上照烧酱，我要来享用我的晚餐——炸虾饭。很脆。湿水和热水的瓶子里。吃点零食。来吃吃看。蛮好吃的。我第一次吃这个咖啡口味，蛮好吃的。热热吃，很好吃。
这个我写好了。好。来，笔还给你。OK。好。梦见我的橘子。我的橘子。啊，我的狗狗啦。它去年走了。嗨。他挂了。对，它挂了。他死掉了。对，它死掉了。他太好了。它17岁。哇，狗瑞。对，我想说这样空间比较大一点。哎，给你看一下。啊，好，谢谢。写出来的。嗯，对啊。谢谢你，谢谢你送给我，谢谢，谢谢。有看，就是看完后，假如有什么问题都可以问我们。好，对啊，好，有点像映照生活的感觉。哦，讲到快哭了。可以哭，没关系。懂。对，它其实就是一个另外一个房子的存在。对。我今天的早餐要来煮汤圆，麻吉烧。这次露营来到台中市新社区的巨源营地，这边海拔500公尺，可以看到很漂亮的夜景，交通也非常的方便，10分钟就可以到全联做补给。附近也有新社知名的餐厅景点，来露营也可以不开火煮食哦。目前这里是规划自搭帐的营区，听营主介绍。未来营区还有更多的空间规划，特别一说，来这里露营，营主会送你一张神秘小卡哦，嘘，很神秘。昨天晚上的气温9到10度，有一点冷，提醒大家冬天露营4季的衣服还是要带着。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，谢谢你的观赏。喜欢影片记得按订阅哦，会持续更新影片。我们下一个露营影片见，拜拜！我要去收帐篷了。